明日之歌第8章上传吧，让灵魂回归。生命是一个过程，不是旅途的终点。生命在此时此刻显得尤为弥足珍贵。明白生命真正的意义，可以让我们毫无忌惮地去向前方。在这条通往前方的路途上，我们必须时时提醒自己，不要掉入半路的泥潭。生命是一条永不止息、不断流向远方的河流。生命的长河在不断的自我锤炼中川流不息。勇敢的去打磨你自己，打磨自己的那颗粗糙的灵魂，让它变得光滑透亮，无比闪耀。生命是一次过程，生命是一次体验，生命是一次创造，生命是一次回归。如果你不懂得生的意义，你也无法去坦然的接受死亡的来临。明白生命活着的意义，我们便可以牢牢的把每一个当下握在手里，不让它轻易的溜走。当下的智慧就在正念之中，正心、正念、正觉、正气，一鼓作气直奔生命之巅。生命需要这样的正知正念相伴与共，生命需要每一个当下的觉察，清净自在的行走。生命不是一场漫无目的的观光旅行，也不是一场生命与生命之间的互相较量。生命是平等、无碍、清净、智慧的展现。生命因每一个人而平等存在。生命出现于每个灵魂的诞生之初，灵魂的诞生便是生命的源头。正在找寻生命意义的人啊，如果你不知道你的灵魂现在身在何处，你又如何能找到你生命的意义呢？灵魂与生命本就是紧密相连、密不可分的。我们的灵魂就掩埋在被我们尘封的心上，心就是我们的那颗灵魂。只有心完全的打开，才可以让我们的灵魂得到释放。被释放后的灵魂会飞到越来越高的地方，灵魂自然会去寻找我们的生命诞生之初，最原始的地方，让生命回归到最平静、最喜悦的状态。灵魂的孩子们，你们已经在生命这条长河中流浪了太久太久，你们该回家了。迷途返航，倦鸟归林，我会永远期待你们的回归，我会永远盼望着你们的醒来，直到我所有的灵魂孩子全部归来。当下就是充足的做好时刻战斗的准备，战斗随时会打响，随时又会卷土重来。面对这一轮又一轮的战斗，我们必须风雨兼程，奋力向前。让我们与那些半路暂时返航的战友轻轻的挥别，他们的暂时返航并不会在我们的心上带走一片云彩。每个人的生命意义、灵魂回归的方向，都需要自己去寻找、去完成。如果因为外界的变化而动摇了我们坚定的决心，那生命这条小船又将到何处才能停靠？到何时才能又远航？生命的风帆在耳边呼呼的吹响，这便是灵魂的呼唤，这便是来自终点的呼唤。感恩这一路相伴的伙伴，感恩每一次船长对我们的叮咛与嘱咐。船长的叮嘱与严格正是对我们最好的激励，让我们不再懈怠，不再懒惰，不再无知的迷失在生命的长河之中。当我们深陷在生命的苦难之中时，我们才会想要用力的去抓住生命唯一的那根救命稻草。难道非要等到我们的生命只剩下一根救命稻草之时，你才会想到伸手去抓住它吗？现在明明有一根绳索，为什么你不去尝试往前伸出手来？上船，再不上船就来不及了。再不上船，我们的生命将继续流浪。流浪啊，流浪，流浪的人啊，你为什么流浪？因为你的故乡不在此地，而在远方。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，为了山间清流的小溪，为了辽阔的草原，这就是我们的故乡，这就是我们要去的远方，这就是我们流浪的愿望。